国内疫情趋缓，各县市的活动也开始微解封。三重区永胜里为了提供安心的活动环境，在里长积极媒合之下，增设了智慧防疫门，进出的民众可以全身喷洒酒精，还能够量测体温。要进入永胜活动中心之前，先经过这道智慧防疫门，不但可以量测体温，还能进行全身消毒。三重区长陈其正感谢里长积极媒合，让防疫更升级。那也是要感谢你，感谢侯锦竹里长，为了我们所有的市民朋友的一个健康，号召这么多单位一起来捐赠这么有意义的一个防疫门，这也是我们南三重第一个市活动中心自建防疫门，那而且应该就永久放在这边的，大家进来的时候透过这个智慧防疫门就可以知道你有没有发烧的状况，如果有发烧真的就先回去休息，不要再来参加，先不要再来参加这样的一个活动啊。能有这一道智慧防疫门，要感谢永越公益发展协会、紫璇宫、新达冷冻食品等多个企业跟团体，大家一同出钱出力，提供安心的使用空间。那有一台喷手的消毒的，吼、哦，一台是喷手尔。咱总是讲希望讲，你若礼拜时阵会使规身躯，吼、哦、拢消毒过，安尼来大家嘛较安心啦，吼、哦。这道智慧防疫门也是三重区第一个设置在活动中心的防疫门，希望在恢复关怀据点活动的同时，也能做好防疫的相关工作，节省时间跟人力。记者沈仲林景于三重采访报道。